土最大的野生动物园 Safari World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呢会去逛2个园区，一个就是他们的野生动物园，然后另外一个话就是 Marine Park， 就是属于海洋公园的部分。然后走吧，我们等下去逛逛。要不要马来之后？路霸。要不要马来之后？好多，货架都没有那么多。我刚买完午餐，然后我想要先介绍到这个环境，实在是太酷了。它就是一个很像仿水上市场的那种感觉。然后我选的是海南鸡饭，看起来超级好吃的啦。耶！可以，这里好多哦。